世界足球巨星迭戈·阿曼多·马拉多纳于11月25日，离他60岁生日还不到一个月的时候去世。他因球技天才而受到人们像神一样的崇拜，但他内心的恶魔几乎将他毁灭。据熟悉马拉多纳的人证实，马拉多纳在布宜诺斯艾利斯郊区的家中因为心脏病发作去世。阿根廷总统阿尔贝托·费尔南德斯宣布全国哀悼3天。从脏兮兮的布宜诺斯艾利斯贫民窟到带领阿根廷队夺得世界杯冠军，马拉多纳在为足球而疯狂的阿根廷是一个白手起家的故事，并获得了偶像地位。作为历史上最具天赋的足球运动员之一，马拉多纳的巅峰是在1986年率领阿根廷队夺得世界杯冠军时。1994年他因为服用兴奋剂而被逐出世界杯而陷入悲惨境地。多年的吸毒、暴饮暴食和酗酒毁掉了他辉煌的职业生涯，并使他的外表从一个柔弱的运动员可以毫不费力地通过团队障碍赛变成了一个臃肿的瘾君子，在2000年差点死于可卡因引起的心力衰竭。但是在2008年，他以令人震惊的方式东山再起，成为阿根廷队的教练。他说服经理们，尽管他缺乏执教经验，但是凭借超凡的个人魅力，他可以激励球队取得胜利。他是一个球技高超的魔术师，速度快得令人难以置信，传球也很有远见。马拉多纳被一些人认为是有史以来最伟大的足球运动员，他超过了另外一位伟大的巴西球员贝利。在阿根廷，他被当作上帝来崇拜。